眼睛的吗？没看到这儿撒了一地的都金子吗？抱歉，您这金子实在是不起眼了。原来是龚老板。龚老板，要不您看看这值多少，我赔您银子。算了，现在在我眼里，这些豆子比银子还值钱。看你愁眉不展，遇到什么问题跟我说说，我看能不能帮上忙。事情是这样的，如果没有原料，买卖就完不成，畅音阁就没有了收入，可能会垮掉。我倒是没什么，不过唐公子他细皮嫩肉，若是让他孤苦伶仃，无依无靠，这太可怜了，是不是啊，黄公子？啊，你说的不错，他的确没吃过什么苦。如此说来，你的心意，唐公子迟早会懂的。公子，既然我们已经将全城的黄豆都买下来了，干嘛还要帮着公明呢？你懂什么？我跟皇兄打赌，他不能借助皇子的特权，不能接受任何帮助。若畅音阁接受了我的黄豆，便只能愿赌服输；若皇兄不同意，那就只能赔偿巨额银两。凭那公明的性格，必然会再起争端。原来如此，公子高明，一箭双雕啊！我倒要看看你会如何应对。还挺沉的。龚老板，我已经问遍了朋友，总算不辱使命。你要的一船黄豆现已送到。多谢黄公子。
黄公子，这船黄豆我不要了，你拿回去吧。现在这情况，要不你先走吧。你为什么？信我。你赶紧去调试吧。哦。我等等就去订购牛乳。相比成双，看星星似雨落盘，无声回响，相思成时光。唐风，我们要一起保住苍蝇阁，这样我们就能留下来。我们一直在一起。苍蝇阁要没了，你就要走了，我不想你走，你别走。放心，我不会走。只要能永不负珍惜，也一生不相忘。我只要此刻你在我身旁，我奢求地老与天荒，一抹秋万年长，犹如流星划过夜空一瞬，短暂又何妨？阁主，你醒了？昨天啊，我就直接睡在厨房了，不省人事的，还是唐公子把你抱回来的。有我在畅音阁，不会有事的。放心，我不会走，我会一直陪着你。
的辉煌，要永远温暖留在我心上。阁主，只要能永不负真心，也一生不相阁主，忘。我只怎么啦？没什么。那唐公子现在去哪了？唐公子应该还在厨房，他一晚上都没有合眼，真是好辛苦啊！阁主，着什么急呀？擦脸！只要能永不负真心，也一生不相忘。我只要此刻你在我身旁。我这就地老于天荒，你我愁万年唐公子睡着了，你去小心点，千万不要吵醒他。阁主，你对唐公子真是呵护有加呢。别胡说，人家为我们付出那么大的努力，咱们也应该知恩图报。时候也不早了，准备开门营业。朱老板肯定早来。据说畅音阁满城找黄豆，这就叫货来。阁主就是有办法。朱老板，这就是您要的豆酪，请您验货。还验什么呀？你们黄豆都没有了。哎，里面好像跑起这来了。压根就不是我要的豆酪，你们严重违约。你按协议书上3倍的赔偿金给我吧。啊！哼！朱老板，我们并没有违约，现在所呈上的就是畅音阁发布的新品豆酪。对，契约书上写的，您要的是畅音阁的新品。朱老板，你不会不认账吧？你们强词夺理！我要的是之前的豆酪。朱老板，白纸黑字写得很清楚，新品，全京城都知道这就是新品。而且自从你下了单之后，全京城一粒黄豆都没有，恐怕这不是巧合吧？你。既然货你已经拿到了，我们会把货送过去，快回去跟你的主子复命吧。还不快滚！这人什么命？我看看做什么好。兜兜转转，总算把他给送走了。这次不但1分钱没挣，还赔了不少成本钱。怕什么呢？这不还有我呢吗？早晚会帮你。事情就是这样，不如属下现在就去，花高价把牛乳也给他买光。一击不成，他们肯定有了防备，得想想新的办法了。这次的危机总算是过去了，那么你接下来的打算又是什么呢？首先肯定是拿下天下第1品，其他的我暂时还没想好。你为什么那么想要天下第1品啊？因为那个故人很想要。
夕阳好美。我现在还有一件想做的事情，就是多看一会儿这样的夕阳。你想多看会儿夕阳？跟我走。在这儿可以多看会儿夕阳。小虎，哎，小虎，小虎，奇怪，怎么没有人呢？这些呢是咱们畅音阁新招的送货人员。各位老板如果感兴趣的话，只需要把你们的货交给他们，然后付给我们畅音阁一点点酬金即可。这不是那几个小乞丐吗？他们行吗？他们每天走街串巷的，全京城没有人比他们更熟了。可以呀，我还在愁那些货没人送呢。哎，我加入。那各位老板里边请，里面签合同。阁主，我觉得之前肯定是我听错了，唐公子肯定是喜欢你的。胡说什么？你又不是不知道他的情况。你想想呀，他跟你非亲非故的，是处处为畅音阁考虑，为阁主你考虑，又挡酒又做逗浪，能做到这样的人，还不是喜欢你，是吧？阁主，今天晚上我们这样。公子，你是不知道，那天你睡着了，温阁主让我们几个给你抬回来的，生怕把你吵醒了。我是觉得吧，这个宫阁主对你可不太一样。你的意思，我应该主动出击，探探虚实？对喽。今晚可有时间？可有时间？有。有。
阁主，咱们庆功宴啊，不能光喝酒，是不是也得玩点游戏呢？人唐公子平时不是那样的人。谁说我不喜欢玩？玩？你今天有点不一样。那是因为你不够了解我。那趁着今天，咱们好好了解了解。哦，公子，轮到你了。你选真心话还是闯关爱？闯关爱。罚酒3杯。来，唐公子，我给你倒。第1杯。第2杯。好酒量。好。你这次只能选真心话了，不准骗人的。嗯。你跟黄公子什么关系啊？我和他就是一对冤家。果然。我们俩一起长大，关系很亲近。亲近。他是我同父异母的弟弟。祝福你。同父异母？弟弟？嗯。刚刚说的都是实话啊。咱们继续玩。好。啊！真心话还是闯关爱？怎么办？闯关爱。跟坐你右边的人喝一杯合卺酒。既然玩，就要按规矩玩，对不对？对呀。玩就玩。你们俩不准看啊！那你还不如直接让我走不就得了？不看不看。我看你还挺关心黄公子的，你是喜欢他吗？这是闯关爱，又不是真心话。你要不说，我就不喝，咱俩就这姿势。公子啊，我这……我不喜欢。他们俩呢？别管他们了，咱们继续玩。好啊。说吧。抱着对面的人转一圈。哎呀，好像只有我了。像短暂的夕阳，温柔的辉煌，要永远温暖留在我心上。只要能永不负真心，也一生不相忘。我只要此刻你在我身旁。剪刀石头布。